各位观众，大家好，来看一下今天电脑的维修。其实电脑我已经拆解了一半了。那它最主要的故障原因，我怀疑可能是电源供应器故障而已。因为客户他只是从家里搬到学校，电脑按开关它就无法正常启动，完全不够电，或者有时候过电它亮一下然后就熄掉了，就会直接断电。所以我们测试方法很简单，我们就用简易的电源供应测试器来做测试就可以了。但是帮他装电脑的这个店家他可能是一个完美主义者。他多完美呢？他把所有的线都绑得很紧，而且都塞在后面嘛，然后全部都固定住哦。我甚至要拉个1公分的距离的间隔，他都不给我。所以为了要做测试，我们只能把整个电脑全部都拆掉。我本来这一期是不想拍的，但是因为我真的很火大。测试电源供应器其实只是20秒的事情，现在搞得要20分钟。那这个过程如果没有突发状况的话，我们等一下就用快转。好，现在拆一半了，我们继续拆。现在主机板我已经拆出来了，其实最困难的地方就是在这个地方。它这个电源供应器把线插在这里，刚好是最边边角角的地方。然后它在这个电脑的这个位置，你看一下，它就是在这个位置。CPU 的风扇非常大，而且这个线是完全绑死在后面，它没有可以移动的空间，所以根本拆不起来。最后就是这个样子。那我们快速来做主机板的检测。现在电脑我已经简单的拆到裸侧平台，并且已经安装好，全部的线都插好了。那现在我们来启动一下电源，在这边启动，好，有点亮了。那点亮不是重点，重点是能不能有画面，可不可以正常的有画面？哎，画面没有出来，而且断电，哎，又启动了。那这个会断电，然后再启动，像这种是什么问题？你看它会无限的循环的嘛？现在的情况大概是这样。依我的经验判断，这个要么就是电源供应器不够力，因为有可能我这个电源供应器才500瓦而已，可能威力不够。另外一个情况就是客户他有说他是把电脑从家里搬到学校之后才变不行的，所以很有可能是接触不良。哪里接触不良？可能就是记忆体。那我们交叉来测试一下，顺便我们用测试器来测试一下这个 power 是好的还是坏的，它原始的这一个。现在快速来检测这一个振华550瓦的电源供应器，看是否故障。电源测试器我已经接好了，我们把电源插上来，快速看一下这边，它电源已经有启动了哦，而且也不会断电，数值显示是正常，而且也没有哔哔哔的警告音，所以电源供应器是好的。那问题就出在主机板跟它这些零配件上面哦。快速来做一下检测。刚刚各位有看到，目前这台电脑的情况就是 PC 喇叭没有哔哔哔的故障音，但是电脑它会启动断电，启动断电，如此循环。用最快的方法检测就是我们先排除看是不是记忆体的问题，所以我们先把记忆体先一根一根的把它拔出来。现在我们先把一只机体清洁好并插上来，接着启动电源。现在来看一下可不可以成功点亮。成功点亮。目前在这一个状态很简单，按一下 F1， 来到 BIOS 的这个地方，可以快速带各位看一下规格 i5-4690K 记忆体，它一条是4G 嘛，这里总共有4条，所以总共是16G 金士顿的记忆体，这个还是有散热叶片，不错的。好吧，那问题就这么轻轻松松的解决了。因为客户的形容让我一开始是怀疑到电源供应器。
而拿来的时候，这个情况也的确很像电源供应器故障，殊不知道它只是记忆体接触不良。所以，如果您以后要搬动电脑的话，你一定要轻轻的拿起，轻轻的放下。如果你要长途去搬运电脑，自行搬运的话，你一定要用这种电脑纸箱，把电脑放进来，然后在里面你要塞一些保丽龙或者纸屑的一些东西，把它填满，让主机不会晃动，然后你再放到车上，搬运的过程比较不会有出问题。如果你要用邮寄的部分，你一定要找快递，并且在上面注明是电脑主机，因为我们有遇过帮客户把电脑寄到台北，然后我们是找货运公司，那寄到台北之后，整个机壳整个都变形哦，那去调监控才知道那个货运公司他们是这样子丢的，这样子在丢，所以真的是让我吓到了。我现在要注明一下，刚刚丢纸箱，这个是开玩笑的哦。现在我们台湾的货运公司是不会这样做的。我在这边要郑重声明一下，刚刚我说货运公司是东西都用丢的，这是开玩笑的哦。这个纸箱怎么可能用丢的？我们这边是台湾呢，这可能吗？不可能啊，是不是？哦，我们台湾都是轻轻的放的啊、哦。我怕这个等一下货运公司的人冲到这边来打我。那今天你现在这台电脑正在做检测维修啊，主要是电脑的稳定度的问题。我们让 CPU 使用率跑到100%，记忆体也全满，使用率全满，这样子把这个 CPU 跟电脑的极限、显卡的极限超到全满。我们看一下它这里还有一个指标，温度的这部分 CPU 都控制得很好，50几度而已。这个是显卡监控软体哦，现在显卡的温度大概也是50几度。那持续让它跑，等一下流程跑完之后，如果没有任何错误，2D、3D、CPU、记忆体跟这个温度监控全部都有测试，如果没有任何错误，这个 EROR 这边就全部都会是0，然后这边会出现一个 pass 的一个图示，就代表这个电脑已经都测试完，没有任何一点错误。那等一下等它跑完之后，我们再继续。电脑是这一台 ，CPU 都跑100%，记忆体也是跑100%，哦，这个96%就几乎是100%了。现在已经跑一半的流程之后，我们来看一下显卡温度是68，CPU 的温度是73，这都很合理哦。95的话才是过高，90以上，哦，现在都才70几度，所以完全没有问题。到目前为止，错误完全都没有，任何一次错误一次都没有。这个数据还持续在跑当中。电脑现在已经测试完毕了，这边出现 pass 就代表所有的这个检测的数据都是没有任何错误的。好，那现在检测完毕之后 ，CPU 就恢复了5%左右的使用率，记忆体也恢复到就是16%的使用率，检测完毕。